全球最大的几个色情网站，流量加起来超过 Netflix、Twitter、Amazon。这不是小众产业，这是基础建设。而这个基础建设的设计目标，从来不是让你满足，是让你回来。这期看完，你会发现，你那些只是偶尔看看，根本不是偶尔；你那些我可以戒，我只是不想戒，根本不是选择。而那个你以为在满足你的东西，其实从第一次开始就已经在重写你的大脑。不是因为你意志力差，不是因为你道德有问题，而是因为这个产业从一开始就不是在卖内容，它在卖一套让你永远回来的系统。欢迎回来，我是瑞。今天我们拆一个几乎每个人都碰过，但很少有人愿意真的看清楚的东西：色情产业怎么操控你的脑和整个社会。第一层，色情劫持大脑的方式比你想象的更精准。为什么色情让人停不下来？很多人的答案是因为人有性欲，这个答案太浅了。真正的问题不是性欲本身，而是色情对大脑奖赏系统的劫持方式比任何自然刺激都更精准、更高效、更难抵抗。从神经机制来看，当一个人观看色情内容时，大脑的福格核 nucleus accumbens 会大量释放多巴胺，这是大脑的奖赏中枢，跟成瘾行为直接相关。但问题不只是多巴胺的量，问题是色情触发多巴胺的方式。人类大脑对新奇特别敏感，这在演化上有原因，新的环境、新的资源、新的机会对生存来说很重要，所以大脑设计成对新奇会给更强的反应。色情产业把这个机制玩到极致，无限的新面孔、新情境、新刺激，你不需要努力，不需要等待，只需要换一个分页，大脑就会重新给你一次奖励。这就是为什么你会一直刷、一直换、一直开新分页。你以为你在选择，其实你在被永远有更新的刺激这件事拖着走。而这里有一个最黑的后果，你的大脑一旦习惯了无限供应，它就会把真实关系判定为不够。不是因为你的伴侣不好，是因为真实的人有情绪、有状态、有不完美，而你的大脑已经被训练成期待切换极得的刺激模式。现实的慢、现实的摩擦、现实的互动，在被重写过的大脑里会显得无聊。这不是道德问题，这是神经可塑性的问题。你的大脑改变了，但你浑然不觉。这里有一层更黑的东西，很少人提。如果以上说的发生在成年人身上已经够麻烦了，但如果发生在青少年身上，后果完全不同。青少年的前额叶皮质 prefrontal cortex 要到25岁左右才会完全发育成熟。前额叶负责什么？判断、冲动控制、长期决策、理解行为后果。也就是说，一个15岁的人第一次接触色情内容时，他用来理性评估这件事的大脑区域根本还没准备好。他感受到的奖赏是真实的，但他没有能力判断那个奖赏在对他做什么。而色情产业非常清楚这一点，免费、易取得、无年龄把关，不是疏失，是设计。你在青少年时期建立的神经回路会跟着你很久很久，那不是选择的结果，那是在你还不懂得选择之前就已经被写进去的东西。例子：深夜刷片的成瘾循环。深夜独处，打开浏览器，一个视频，然后另一个，然后再另一个。你知道明天要早起，知道这样会毁睡眠，知道看完之后不会真的更好，但那个下一步可能更刺激的感觉让你继续点。这里发生的不是你在满足欲望，你是在追逐一个永远在前面一步的奖励。多巴胺系统最强的触发不是得到奖励的瞬间，而是预期得到奖励的过程。这就是为什么你刷了2个小时却没有真正感觉满足，因为你的大脑从来不是在找终点，它在找下一个开始。第二层，产业设计，免费是入口，上瘾才是商业模式。这层更黑。很多人以为色情产业赚的是内容费，错，内容是饵，真正的商业模式是你的行为习惯。把这个漏斗拆开来看，第一步，免费。免费不是善意，是策略。他用零成本把你拉进来，让你建立习惯，无聊就看，压力就看，睡前就看。习惯一旦建立，你就不再需要被说服，你自己会回来。第二步，回访。平台不怕你看一次，他怕你不回来，所以他用算法为你越来越符合你偏好的内容，让你以为自己在探索，
其实是平台在训练你的回访路径。你每一次点击都在告诉算法你下次想看什么。第3步，付费。当习惯够深，你开始愿意付钱、订阅、打赏、买独家内容。但你真正在买的不只是内容，你在买一种感觉，有人注意你，有人回应你，有人让你觉得你被选中了。这里有一个东西值得单独拆，现在最暴力的不是影片，是虚拟陪伴经济。AI 女友、虚拟主播、订阅制私信互动，你付的钱买的不是信，是一种有人在乎你的感觉。而这个感觉对很多人来说比任何内容都更上瘾，因为它精准瞄准了一件事，现代人最深的饥饿不是信，是被看见、被回应、被选中。产业发现了这个缺口，然后把它做成了一门生意。你以为你在找连结，其实你在为寂寞付费。第4步，情绪绑定，这是最暴力的一层。当你开始把寂寞、焦虑、挫折、压力全部导向这个入口，你就不再只是消费者了，你变成了一个可预测的回访者。帝国最稳固的统治方式从来不是强迫，是让你觉得没有它你会更空。例子 OnlyFans 的亲密幻觉，你订阅一个创作者，付费看独家内容，偶尔他会回你一句话，那一句话让你感觉被看见了，这个感觉是真实的，但它的来源是被设计过的。那句回复背后可能是一套话术，一个助理，或者一个复制粘贴的模板。你买的不是亲密，你买的是亲密的形状，而你的大脑分不清楚这两者的差别。第3层，进化漏洞，产业怎么把你的本能变成武器？再往下挖一层，为什么这套系统对人类这么有效？因为它不是在对抗你的本能，它是在利用你的本能。人类的性欲在演化设计上本来是为了繁殖和配对，大脑会释放催产素、oxytocin、多巴胺、血清素，让性行为跟奖赏、连结、动机绑在一起，因为这样你才会去做，才会继续繁衍。这套系统在几十万年前非常合理。问题是环境变了，系统没有退。你的大脑遇到色情刺激时启动的是同一套古老机制，但输入端被替换掉了。大脑以为你在多次成功求偶，但你其实坐在房间里一个人，什么都没有发生。神经科学把这种现象叫做超常刺激 supernormal stimulus， 一种比真实刺激更强、更密集但完全人工制造的输入，会让大脑的反应超过正常范围。就像给鸟看一颗超大的假蛋，它会放弃自己的蛋，全心孵那颗假的。不是因为它笨，是因为它的本能系统被一个更强的信号给覆盖了。你也一样。例子，色情成瘾怎么毁掉真实关系？你有伴侣，你也在看片。一开始你觉得这两件事互不影响，但慢慢的你开始发现，真实的性爱没有以前那么有感了。不是因为感情变差了，是因为你的奖赏系统已经被重新校准。它习惯了无限新奇、及时满足、没有沟通成本的刺激。而真实的亲密需要时间，需要沟通，需要接受对方的不完美。在被重写过的大脑里，这些东西开始显得很重、很麻烦、很不值得。你不是不爱了，是你的大脑开始把真实的连结判定为一种阻力。这才是色情对关系最深的伤害，不是背叛，不是欺骗，而是它悄悄改变了你对值得的定义。第4层，社会放大，当色情变成集体认知的底层程序。最后这层，从个人拉到整个社会。色情产业不只是一个产业，它是现代社会运作里一个几乎不被讨论的基础结构。全球色情网站的流量常年在全球网站排名前列，超过许多主流社交平台。这个规模意味着什么？意味着它已经不只是在影响个人的行为，它在影响整个社会对性、对关系、对性别的理解和预期。研究显示，长期接触色情内容的人更容易对真实的性行为和关系抱有不现实的期待。这不是个人道德问题，而是大量接触单一叙事框架之后，认知被那个框架塑造的必然结果。色情产业提供的是一套高度标准化、高度戏剧化、高度不真实的性别与性行为脚本，而这套脚本在缺乏其他参照的情况下，会成为很多人，尤其是青少年对性的第一印象，甚至是唯一的认知来源。这里有一个很少被讨论的后果，它正在重写整个世代对关系应该长什么样子的预期。
当一个人从青少年时期就开始大量接触色情内容，他对亲密关系的想象是从那里建立的。那个想象里没有沟通，没有拒绝，没有情绪，没有不完美，只有及时配合，无限供应。然后他进入真实的关系，遇到真实的人，有情绪，有界限，有状态不好的时候，有需要被理解的时候。那个落差对他来说不是这是正常的关系，那个落差对他来说是这个人不够好，不是他坏，是他的参照系统从一开始就被替换掉了。这不是在说色情是万恶之源，这是在说，当一个产业的规模大到可以塑造集体认知，它就不再只是娱乐了，它是基础建设。而这个基础建设的设计目标，从来不是让你对现实的关系更满意。例子，算法推送怎么让人走向极端内容？你第一次点开的可能只是很普通的内容，但平台的算法有一个特性，它不是在帮你找你喜欢的，它是在找让你停更久的。而让人停更久的，通常是更强烈、更新奇、更突破边界的刺激。所以你不是主动走向极端的，是算法一步一步把你带过去的。每一步都很小，小到你没有感觉到自己在移动，但回头看，你已经离起点很远了。这就是平台设计最黑的地方，它不需要你同意，它只需要你继续点。拆到这里，先说最重要的一句，这期不是道德课，也不是要你假装欲望不存在。真正的问题从来不是你有欲望，而是你有没有意识到有人在替你的欲望做决定。3个方向，简单讲。第一，认出想要和被设计成想要的差别。你现在的欲望有多少是你自己的，有多少是被平台喂出来的？这2件事感觉一样，但来源完全不同。一个是你，一个是产业在替你填答案。这个问题值得你停下来想一次，因为很少人真的想过。第二，注意你用色情在解决什么问题。如果你只在压力大、寂寞、焦虑的时候才会去看，那你用的不是娱乐，是止痛药。止痛药会让你感觉好一点，但它不处理痛的来源。而且止痛药用久了，你需要越来越大的剂量才能达到同样的效果。这不是比喻，这是多巴胺耐受性的运作方式。第三，你的注意力是你唯一真正拥有的资产。平台靠你的注意力赚钱，你把注意力给谁，就是在替谁工作。这不是在说不能看，而是在说至少要清醒地知道这件事。因为清醒和不清醒之间的差距，不是你看多少，是你知不知道自己在做什么。今天我们拆的不是色情有多肮脏，而是色情产业为什么这么有效。因为它从来不是在对抗你，它是顺着你的大脑设计走的，顺着多巴胺，顺着新奇偏误，顺着超常刺激，顺着你对连结和被看见的渴望。从福格河的奖赏机制，到算法的回访设计，再到虚拟陪伴经济对寂寞的精准收割。这不是意志力的问题，这是一个千亿产业用几十年时间把人类最古老的本能改造成最精准的商业工具。所以很多人不是不想清醒，他只是不知道自己从什么时候开始已经在这个系统里了。你以为你在享受，其实你在被收割。你以为你在选择，其实选择早就被设计好了。而这个设计最可怕的地方，不是它让你上瘾，而是它让你觉得这是你自己想要的。好，今天就先到这里。如果你看完这期开始对某些习惯感到不舒服，那个不舒服值得你认真对待。最后记得订阅这个频道。我是瑞，我们下次见。Look closer.